把你当人家，有一头把你当人家兄弟了吗？那还是专门看在高高的啊、哦！你看，有事你咋不哄他嘛？那你看，你看，你故意在咋的？那个是哪个？这个是哪个？哥哥。这个就肯定不安逸。好嘛，其实我吃过，我在这上我喜欢去吃。我妈是这样的。